哦，我不敢，在这一场2026的县市长大战里面，我们6都里面对民进党最重要的台南市而言，那我们已经在上个礼拜确定是由陈亭妃在初选胜出。那陈亭妃委员他将会是未来这一场这么重要的选战，他是主角。那不管是从先前我们在初选的过程也好，或者到这一次下去发送春联也好，亦或未来如果我还受到邀请，那下去有帮亭妃委员扫街啦补选的话，我都只是配角，我是配角。那我在先前几场这个扫街过程中，我很清晰的看到台南市现在所有民众乡亲他们的期许，他们对亭妃委员的爱戴，所以我看当时我就认为说，2026这一场选战，对于亭妃委员而言，他必须在取得胜利前，好好的先跟乡亲们好好的再相处一次，再感谢他们的热烈支持。因为从乡亲们他们的眼神表情里面，还有他们对亭妃委员交代的一些期许，我其实已经看出来，2026这一场大选，其实大势已定。那我也特别要祝福亭妃委员。那当然，因为我只是配角，我不能多说话哦。我是配角，在这一场这么重要的大战里面，亭妃委员他是主角，他是红花啊，我是配角，但我连绿叶都不是，我是野草，因为在那个过程当中，在初选激烈的过程当中，那有一些绿叶啊，可能就是被除草剂也除掉了吧，所以我北部的野草，我必须从头到尾，我一定是到那个台南的现场去，我希望能陪着我们的主角红花，由我这个野草陪他走到胜利的那一天。但是我再一次强调，其实我们在扫街的过程，我站在那个皮卡车上面，我这样一看，都已经看到我们所有台南乡亲，几乎每个人他们对亭妃的爱戴跟期许，所以才会亭妃委员才会说啊，那这样好不好？在旧历年前，那我们来发一个春联，那给大家一个喜气，预祝大家在未来这新的一年，那能够有喜气，那能够迎来新的一年的福气。谢谢。没有，对，我绝对没有，我绝对没有。因为我们党人才济济，那优秀的人才非常的多，那选举一定是要这样，各个县市、各个党都是要让最强的出来。那经过初选以后，我们台南市最强的就是陈亭妃委员，所以他出现了。那个台北市的部分，那现在有这么多优秀的人才。党中央选对小组，他们正在寻寻觅觅，跟他们洽商当中，但是这里面绝对没有我，绝对没有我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会不会心疼亭妃姐这一路走来都好像这个孤军奋战，那都已经出现了，然后好像还有一些法律，你刚刚说除草机法律，你的我意思是说，以亭妃委员这么好的资质，他是这么好的一位人才，他是主角，他是一朵红花。那照说应该有很多绿叶相伴，可是不知怎么搞的话，对了，就是，所以对那所以就才会跑出说，我这种那个第三军跑出来，
野草才出来衬托红花。我的意思是这样，对，谢谢。谢谢谢谢。中常委黄守达，他表示说，就是这次台南的初选好像有这个国民党介选，又是国民党，哎呀，怎么？然后赖清德才是说，就是说是否存在国民党介选，他心中非常清楚。好，赖总统很清楚国民党有没有介入初选，我个人也很清楚国民党有没有介入初选啊。坦白讲，在一个初选搞了2年，整整2年，那我们都不给予评论。那事实上之前有，确实也有，所以我才呼吁国民党的公职人员、党职人员绝对不要介入民进党的初选啊！我已经公开呼吁好几次了，那最后结果也已经出来了。那民进党还要继续斗，你整合不力，没有办法完全整合，就不需要再提到国民党，你转移焦点也不会改变你们整合不力的事实。而且这几年台南市失去了光荣感，他们在斗的争的是个别派系的利益，个别个人的利益。我们在争的是要让台南市赢，让台南市民能够赢，这是不一样的啊！我想赖总统也很清楚这几年台南市变怎么样了，他也很痛心了，所以他清楚得很国民党有没有介入初选。我个人也很清楚国民党有没有介入初选，但是这一页已经翻篇了。如果想要借着这个要来翻盘，那只会增加你们整合的困难度而已。那我们已经做好一切的整合。那我在今天回去也会跟我们所有的议员呢排一个拜年的新的春联，跟韩院长联名的春联，还有跟蒋市长联名的春联会发送到台南市民的手上。我想我们让台南市民迎向光荣的一年，新的一年，33单没改变啦，我让这看卖啊，台南市我用4年的时间把它打扫干净，再还给台南市民。所以赖总统有没有介选，你心里很清楚，我心里也很清楚。短时间当然整合不起来是必然的，各位可以回看2年前的1月14就选完，1月13大选选完的隔天就换看板，初选打了2年，打得刀刀见骨，这么难听的话都讲出来了，品性不好黑金的背景，所以他背后是什么势力都已经分析得那么清楚，结果他还能出现，所以大家心有未甘。那最后陈委员还要再回来整合这一群人，当然就是要必须会更大的力量。我们也不会见猎心喜，我们会做好自己我们会跟台南市民做好完整的结合，用4年的时间重新取回台南市的光荣感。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播周玉琴。很多的朋友告诉我们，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帮助了睡眠品质，原版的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它添加有超级食物羽衣甘蓝，健康再加分。而有睡眠困扰的朋友们，赶快选择蓝色包装这一款晚安加强版，绝对是更有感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而且要记得输入推荐代码，有额外的折扣优惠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基础版、晚安加强版新包装改版，内容不变，抽取更方便。要吃就吃最好的。